本期拆一台黄龙600，来，一起看看车主3000块钱买的，当然他也是抱着捡漏的心理。拆开里面是很干净，这个车呢说是13000公里，看这样子公里数是对得上的。看到这里你是不是感觉我操，车主赚了？别急，豪西在后头。C600也是这款发动机啊，所以 C600 G600 的车主啊，你们看那个发动机跟看你们的是一模一样的，没区别。好，准备看戏啊。先来看看这个活塞碎了，这个老六你咋就那么顶不住呢？好了，再看看这个驱动箱，沙包那么大的洞洞见过没？再看下这个气门、排气门，完蛋2个，拆这玩意要小心，曾经喷了我一脸。前一段时间啊，大家是不是看到很多C600爆驱逐箱的，就跟这个一样？看看这个机油底壳，大杂烩啊，这是啊，连杆、活塞、瓦片都有，都成了碎片了，精彩吧？精彩，麻烦给点个赞，留个关注呗。